8月17日消息，今天下午中国女排抵达北京首都机场，正式出发前往雅加达参加亚运会。临行之前，女排姑娘们在机场拍下了全家福，不过14人少了接应杨方旭，不知道哪去了。女排全家福本次中国女排14人出征亚运，朱珙、朱婷、刘晓彤、李盈莹、傅工、袁心玥、闫妮、胡明苑、二传、丁霞、刁琳宇、姚迪接应曾春蕾、龚翔宇、杨方旭、自由人林丽、王梦洁，其中朱婷、刘晓彤、袁心玥、闫妮、丁霞、龚翔宇、杨方旭、林丽八人失礼约奥运冠军。受伤的张常宁已经返回南京康复。今天所有女排姑娘都身穿着红色 T 恤衫、白色外套，英姿飒爽。不过让人意外的是，在浑天仪前合影时少了接应杨方旭的身影，不知道是不是在旁边和教练说话没赶上。队长朱婷这是第一次参加亚运会，也将再次扛起整支球队夺冠的重任。朱元璋少了张常宁，身高两米的副攻袁心玥作为队内大队员，也需要比世界女排联赛时更出色的发挥，才能帮助朱婷带领球队前进。老将曾春蕾此前错过世界女排联赛大部分比赛，最后阶段归队，右翼进攻是目前全队最弱一环，他将通过亚运会的表现与龚翔宇、杨方旭竞争世锦赛的主力位置。美女二传丁霞在世界女排联赛时状态不佳，希望通过这一个月的封闭集训能够找回大赛感觉，在雅加达起到串联全队的关键作用。18岁小将李盈莹进入国家队仅仅两个多月时间，因为张常宁受伤退出，他将与朱婷、刘晓彤一起组成三人主攻，亚运会必然承担起更重的担子。对于上赛季排超 MVP， 真正的考验来了。副攻龚翔宇和二传姚迪，龚翔宇在世界女排联赛表现也饱受批评，需要振作起来，而姚迪则是临阵替补张常宁，非常幸运将与丁霞、刁琳宇竞争。22岁的新人副攻胡明苑在世界女排联赛上凭借出色表现打动郎导进入亚运会名单。北仑集训练得非常苦，减肥了十多斤，姑娘们心情不错，跟体能教练 Red 开着玩笑哈哈大笑。值得一提的是，中国男排也将同一航班前往雅加达参赛，张常宁的哥哥男排国手张晨也将参加本次比赛，也希望男女排能够双双夺冠。中国队所乘坐的航班将于16点15分起飞，当地时间22点飞抵印尼雅加达，随后入住亚运村开启亚运征程。8月19日上午11点，中国女排将迎战首个对手越南队。按照赛程安排，女排将先后与越南、中国台北、韩国、哈萨克斯坦和印度交手。